不见，平时生活也挺无聊的，然后就是一些杂七杂八的事情，所以也不太方便录。今天呢，我们一家准备去看一个博物馆，是我前两天在网上突然看到，就是三星堆跟一些其他省市的博物馆联合展出，所以我们准备出发去看一看。走了走了，耶！我们已经顺利入园了。哦，好晒人啊！还有这个样子，好像就是一个遗址公园。我们先去简单的逛一下，真的好晒呀、啊！这个就是这个馆吧，应该就是。咦，我觉得这个里面做的还是蛮好看的。看这一个，长江万里青，就是里面就是有。我们看一下在哪里、啊、哦，你看你看五华天宝，你看三星堆。看对面的小朋友，哦，人家跳过去了，哦，一定是我年纪大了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我们两个不再年轻了。你哇，我好适合玩游戏啊！哇，一把年纪了，没想到这个游戏才是我最得手的。哇，第十六名，怎么样？就是有第十六名上我上榜了。我再来，你玩上瘾了，完了。室内的博物馆我们已经逛完了，我们逛了一个多小时，东西还是我以为它会有。多有几个三星堆的那个东西，就是标志性经典，是上一波原来很经典的那种，还是可以逛一下的。我们等会儿去室外再逛一些。就是逛完这博物馆之后，我种草了随州市博物馆，我觉得他们家博物馆应该还有超级多东西我没有见过。我的固定项目，收获一个冰箱瓶。但是太远了，我们本来想走到遗址那里去，然后园林师傅告诉我们，我们从入园的位置如果走到里面可能得45分钟，往返就要一个半小时，我们放弃了，因为我们可能也看不太懂，而且实在是太热了今天，而且又很晒很晒，这个里面很多地方都没有太没有阳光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出去买水，找一个买点冰淇淋，实在是太热太热太热啦。好了，我买了两包蜜桃乌龙，然后现在去找我弟，他去买冰淇淋去了。对啊，就是奶茶加奥利奥的感觉，好奇怪呀。合计今天这个买一送一超划算。我来吃这家川菜馆，太热了，感觉需要一点辣的小胃口。我们点了干锅肥肠、招牌冬瓜鱼和干煸藕丝，才166，好便宜呀、啊！他们员工餐也是这个鱼，而且其他菜看着也好爽啊。爽，我觉得味道稍微有一点重，但是下饭超级好，而且它量还蛮大的，又很便宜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出发去逛一个艺术街区，走起。这个艺术街区藏的也太隐蔽了吧，我要不是导航我就开过去了。这个地方比我想象的要简陋并且小一些，我主要是想来换咖啡啊、哦、我看到了咖啡店就在那儿罗森旁边。先前买了那个武汉的今年的城市咖啡卡，就是99块钱可以换36家咖啡店，所以趁还在武汉的时候多刷两家。今天来换我的第25家咖啡店，嗯，就在这里。你这个是拿铁和美式？那我要拿铁吧，冰拿铁吧。上面写着我没事。嗯，爽不爽？你的难看的拍照。有很长的进步空间，这个园区还是太空了，现在没有什么了。我觉得我们可以
去焊接了，决定再去换一杯咖啡，一杯咖啡不够，我特意把我今天的咖啡，就是那个。这发际线好高啊，这女的。哎，跟你有一拼呢，老公。发现没有？这个有一点像螳螂妹。大庭广大庭广众的。有点像螳螂妹上的。螳螂妹又是谁 ？Hello， 大姐，我刚刚去大使馆重新交了我的材料，因为我们需要通知我们要回去了。然后现在继续去换我的咖啡，换个咖啡喝喝，实在是太热了。现在出了太阳之后超级热。我们现在准备来喝这一家，就是不正咖啡，冰的，嗯，冰拿铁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耶，今天中午约了我爸妈来吃这个洋房汤馆。他在天地那边那家是什么黑珍珠一钻石一年，今天就来吃一吃这一家，看看恒隆这一家怎么样。好巧呀，已经点好了。嗯，看看今天的天。Hello， 大家好久不见，现在我沈县上海浦东，因为我们学校通知我们这学期我得回去上线下的课了。如果之前看过我视频的小伙伴应该知道，我最开始是发我在爱尔兰的留学视频嘛，但是后来因为疫情我就回国了一段时间，但是这学期学校又告诉我们就一定得上线下。我刚才排就是值机的时候等了快3个小时居然才弄完，哎，然后现在准备在浦东里面转一转，看看有什么开放的吃的喝的，找个没有人的地方坐一坐，然后换个口罩。什么都没有开门，这个地方有个星巴克，然后那边就好像还有一家卖三明治之类的东西。我现在准备买一杯星巴克，然后坐着吃点东西。早上到现在还没有开始吃东西。Your fire, your fire that never burns out. I'm not afraid of time. I'm always getting better. 我的飞机上又坐了一个无法调整座位的位置，幸好飞香港是2个小时。然后现在贴了这个贴纸，我现在已经转机完成了，然后就准备吃点东西，因为下一个飞机，虽然我上一班延误了，但是我下一班飞机应该还有4个小时左右吧，所以先去转一转吃点东西吧。哇、哦、好多银啊，这里还是外带比较干净。哇，吃什么呀，没有什么选择呀，这也我记得我们那儿有个莆田，我还没有吃。一，我的小伙伴帮我把我的饭吃了。我们刚刚在路上认识了一个小飞，意大利的小可爱，然后我们俩行程都超级相似。然后我点了一个青咖喱和一个重鸳鸯，一共118港币。然后他现在是，这里超级多人，而且居然还有人在学习。哇，连机场都有内卷，只有我安心吃饭。哇，太久没有看到如此有人气的机场了，他们居然都开着。看我发现了什么，义乌小商品市场。最后一段航班啦，7个小时后我就落地。我已经坐了20个小时的飞机了，我现在有一点坐不住了。我终于到了，我
坐了可能快25个小时飞机，我刚最后一段的时候感觉我整个腿都是肿起来了，就是小腿部分特别特别特别的肿。然后我现在去找我房东姐姐，因为她要过来接我，所以不出意外的话这个视频到这里应该算是结束啦，然后剩下的事情等我隔离完了再讲吧，拜拜。其实今天天还是不错的嘛，爱尔兰，我还以为迎接我的会是雨天。